只需要连上 PC， 把设计图纸连接电脑导入后，在机器中放入适配的耗材，就可以自动开启激光切割，安全性高，能快速上手。剩下的事情就是简单的拼装，完成你的手工作品，一起享受快乐的亲子时光。也许你还想将家里的小物件都变得更有纪念意义。它的激光雕刻功能，通过0.08乘0.08精度的压缩激光光斑，化身手术刀般，让作品高精度还原。像杯子、笔记本或是包包，甚至是戒指，都可以让它变得更有意义。还有什么比自己做的婚戒更值得纪念和珍惜？也许你拥有一家创意工坊，拥有万物皆可雕功能的激光切割机，一盏茶的时间就可以将日常创作快速呈现。同时，10瓦大功率标配，可切割包括木板、贴片、皮革在内的多种材质，让创意不止于此。